颁奖，请公布。看看，哦，啊，红星大奖最爱荧幕搭档2010瑞恩黄俊雄，恭喜瑞恩收听最爱荧幕搭档大奖，恭喜你们。今天呢，真的是非常有默契，一黑一白。米雪姐，请颁奖。再次恭喜两位，恭喜。好，当然你也要访问一下嘛，怎么样做荧幕拍档？你很厉害，她是冰山公主哎，你怎么破了这座冰山？我很好奇哎。我觉得是黑白配，她每次演的角色都冷冷酷酷的，那我就是那个很热情的，所以有那个对比，我是这样觉得啦。那很多人说呢，他讲话很少人听得懂，你又怎么听得懂他说什么嘞？没有，我们在背台词吗？没有了。其实真的很惊讶，然后可是很高兴大家都觉得我们登对，谢谢你们。好，希望呢我们可以看到两位呢未来更多的合作机会，好不好？对，再次恭喜两位，再次恭喜，还有谢谢我们的颁奖人，谢谢。那接下来呢，来有请这边。那接下来我们要颁。Darling, so it goes. Some things are